在美国家庭防卫中，霰弹枪始终是最受信赖的武器，尤其经典的蹦动上膛声，常被视为对入侵者最直接的警告。今天，我们就带你盘点2025年美国民用与执法领域最受欢迎的5款霰弹枪，尤其是被称为霰弹枪之王的第一款，不仅被多国特种部队采用，因为价格昂贵，还被玩家称为霰弹枪里的奢侈品。第5名 ，Remington 870 Tactical， 作为美国雷明顿公司的标志性蹦动霰弹枪，雷明顿870 Tactical 自1950年问世以来，已售出超1000万支，占据了全球蹦动霰弹枪市场40%以上的份额。这意味着，平均每3支同类枪械中就有1支是雷明顿870。在1993年的索马里城市任务中，三角洲部队携带870执行室内搜索任务，面对复杂多障碍的环境，依旧保持了良好的操作性和可靠性。870采用蹦动操作机制，配有传统管式弹仓，可容纳7发12号霰弹。枪身整体长度约102厘米，枪管长度约为47厘米，非常适合室内使用。不过，作为一款诞生超过70年的老型号，870在战术拓展性、人体工学及模块化程度上已显落后，射击后坐力大，长时间使用易疲劳，这也是近年来特种部队开始转向新型霰弹枪的原因之一。下边这款霰弹枪的设计几乎颠覆了我们对传统霰弹枪的所有认知，而它所带来的超大火力绝对会让你爱不释手。第4名 Kel-Tec KC， 作为美国 Kel-Tec 公司于2011年推出的创新型蹦动霰弹枪， KSG 几乎颠覆了传统霰弹枪的结构理念。它采用罕见的上下双管弹仓设计，标准弹容量12+1发，几乎是传统霰弹枪的2倍。凭借超大弹容量， KSG 迅速在家庭防卫、私人安保领域占据一席之地。KSG 采用无托布局，实整枪长度仅为66厘米，比传统蹦动霰弹枪缩短了30%以上，同时保留了18.5英寸标准枪管。纽约特警测试显示， KSG 在楼梯间、电梯等狭小空间内的转向与应变速度比莫斯伯格590快 1.2秒。这种短枪身、长枪管的设计极大提升了城市环境中的机动性。全枪重约3.1千克，比雷明顿870轻0.4千克，便于家庭用户和执法巡逻携带。其最具特色之处在于双管弹仓的手动切换，射手可通过护木下方拨杆，在上下弹仓间快速转换不同霰弹。洛杉矶警方在大型突发事件处置中曾应用这一功能，实现现场实弹和橡胶弹无缝切换，有效避免误用争议。然而 KSG 并非完美无缺，双管设计虽带来超大容量，但提升了操作复杂度，弹仓切换需熟练掌握，否则在紧急情况下可能影响效率。接下来这款竟然是至今唯一通过美国军方极限测试的蹦动霰弹枪。第3名 Mossberg 590A1。 如果说哪款蹦动霰弹枪能让军迷和战术玩家同时点头，那一定少不了莫斯伯格 590A1。 它不仅是美国军方正式认证现役使用的霰弹枪，更是全球执法、特种甚至一些北约盟军选用的硬骨头装备。Mossberg 500系列早在1960年代就已经问世，原本只是为民用和狩猎市场设计。直到80年代，美军陆战队提出能不能把这款便宜好用的霰弹枪改成军用版本，于是 590A1 诞生了。它不仅满足了民用需求，更是通过了美国军事标准第3443号规范的苛刻测试。可能有军迷问了，美国军事标准第3443号规范是干什么的？这是美军专门为战斗霰弹枪制定的极限测试标准，要求武器在连射3万发后仍能正常工作，并通过高温、冰冻、延误、跌落等极端环境考验。连 M16 步枪的测试标准都没它狠，普通民用枪很难撑过全程。而莫斯伯格 590A1 也是至今唯一一款通过此项测试的蹦动霰弹枪。正因如此，美军海军陆战队、海军舰艇安保部队、各种执法特警都把它作为标配。对于家庭防卫来说，这种级别的武器或许远超所需，但带来的心理安全感，没人会拒绝。不过话说回来，
590A1也不是完美武器，它的重量和长度对普通用户并不友好，室内防卫操控时快速转向也不如短管或半自动霰弹枪灵活，再加上强烈后坐力，连续射击对新手来说并不轻松。有意思的是，很多美国家庭为了心理安慰，在床头柜或储物间也藏着这款军规霰弹枪。虽然大多数人一生未必用到它，但那种万一真有入侵，手里这把绝对不掉链子的安心感，才是它在民用市场热销的真正原因。如果说莫斯伯格590A1以坚固的军规血统闻名，那接下来的这款就是轻量快射易掌控的防卫猛兽。第二名，博莱塔1301战术型霰弹枪。在民间防卫圈里，有人说，如果你想要一把可靠、反应快、后坐力小的半自动霰弹枪，博莱塔1301几乎是无可替代的存在。这不是夸张，而是一个在实战中反复被验证的结果。2013年，意大利老牌枪械制造商博莱塔推出了这款专为执法与战术使用场景打造的半自动霰弹枪。和那些动辄沉重迟缓的老式霰弹枪不同，1301主打的就是快。博莱塔独家的导气系统内部结构高度简化，反应灵敏，能在换弹后几乎瞬间完成闭锁和再激发。很多特警在训练中第一次试射时都会惊讶它的连发速度。该系统创新性地加大了导气孔直径，让更多火药燃气提前导出，推动活塞运动。与传统导气式霰弹枪相比，它无需射手手动调节气体活塞就能适应不同膛压的弹药。无论是低后座的训练弹，还是高动能的陆弹，都能稳定攻弹。同时，这套系统减少了火药残渣在枪内的残留，不仅降低了故障概率，还延长了枪械的维护周期。而这把枪的另一个杀手锏就是极度轻盈，空枪重量仅 3.2 公斤，比常见的莫斯伯格590A1轻 0.4 公斤，比霰弹枪之王贝纳利 M4 轻了 0.6 公斤，是同类型战术霰弹枪中最轻的型号。它每秒3发的射速表现同样出色，比传统泵动霰弹枪快了1倍不止，在近距离快速压制目标时优势明显。不过，也不是所有人都能驾驭这款战术利器。它的扳机灵敏，行程短，新手使用很容易因误操作而走火，因此它往往更适合经验丰富的执法人员或战术射手。你可能想不到，这把意大利制造的霰弹枪在美国的销量远超预期。2023年在美国市场的销量达到了5万支，甚至被洛杉矶、纽约等多地的特警小组作为快反用枪列入备选。第一名 Benelli M4 Tactical 经战火洗礼的霰弹之王。1998年，美军海军陆战队发出对新一代战斗霰弹枪的需求，能在沙漠、高寒等复杂环境中保持绝对可靠。最终击败众多对手的就是来自意大利贝纳利的这款 M4， 正式列装后被美军命名为 M1014， 至今仍是海军陆战队、特种部队、白宫特勤队的制式装备。让这款枪脱颖而出的是贝纳利专利的 Argo 导气系统。不同于传统半自动霰弹枪需要手动调节气体活塞， Argo 系统能自动识别弹药种类，无论你使用轻型鸟弹还是重型独头弹，它都能稳定自动适应，这解决了困扰半自动霰弹枪多年的挑弹顽疾。M4 全枪采用高强度钢材、航空级铝合金制造，做工精度严苛，全套制造流程在意大利原厂完成，这也是它价格高昂的原因之一。美国市场一支民用版 M4 售价普遍在1800到2200美元之间，特别版甚至超过2500美元，比普通半自动霰弹枪贵出2倍。正因如此，它也被很多玩家称为霰弹枪里的奢侈品。M4 的另一大优势是耐用性，在美军测试中，这把枪在极端环境下连续发射2万发，依然未见故障。而且拆解、保养都极为简单，即便身处缺乏物资的前线，士兵也能轻松维护。2003年伊拉克战争中，美军第75游骑兵团在沙尘暴中使用 M4， 连续射击500发未卡壳，而同期莫斯伯格590A1出现3次供弹故障。当然，这份强悍也带来代价，全枪重 3.8 公斤，长度超过1米，对室内防卫、快速转向并不算灵活。对于单纯的家庭用户来说，
它的重量、体积与价格可能远超实际需求。但也正因如此，贝纳利 M4 成了那些对绝对可靠性有极致要求人的首选。不只是美国陆战队、意大利宪兵、以色列特种部队也将它列为标准装备，甚至在美国民间，许多收藏家也愿意为它埋单。他们想要的不只是一把枪，更是一种战场及信心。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用于家庭防卫，在这5款霰弹枪中，你会选择哪一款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一起聊聊你的看法。如果你喜欢这期内容，别忘了点赞订阅，也可以分享给同样热爱军事的朋友们。感谢观看，我们下期还有更多精彩武器盘点。